2015年1月16日 Friend 于 Music Bank 以 Glass Beat 一曲正式出道。 Friend 所属的娱乐公司较小型，但出道时仍引起大众的关注，于2015年底的各颁奖典礼上拿下数个女子新人奖。2016年1月25日 Friend 推出第三张迷你专辑 Snowflake， 并公布官方歌迷粉丝名为 Buddy， 除了拿下出道后的初一位，同年拿一位的次数更创下当时女团一年内的一位的总次数。2017年3月15日公开官方应援棒为 Bless Marble Stick，